美综合报道，日本24岁 AV 女优俏丽久长香甜美，曾获得日本2015年 JDN 成人奖的最优秀女优奖，相当受粉丝欢迎。但日前她却无预警地宣布下月将隐退，让粉丝相当错愕。而她在拍完最后一部作品后也随之痛哭失声。俏丽久除了个人作品受到欢迎，她也是 AV 团体会比寿麝香葡萄的人气成员，突如其来的隐退消息令粉丝无法相信。而她的最后一部作品是与100名粉丝拍摄的感谢祭，拍摄完毕后她也不舍得大哭。 AV 男人一见话春秋在部落格 BLAYNO 一表示，俏丽千秋几乎每天都会更新社群网站，毫无隐退的执照，让他感到相当意外。他也说俏丽久向来很有主见，且不以当 AV 女优为耻，因此认为这是他深思熟虑的结果。但也难掩失落的表示，俏丽久5年的 AV 生涯就这样画上句点，让人十分惋惜。俏丽久深受粉丝喜爱，翻社自俏丽久推特，俏丽久突然宣布隐退。翻社自俏丽久推特，俏丽久拍完最后的作品忍不住痛哭。翻社自俏丽久推特。